112年7月29日11时28分许，本分局获报在本市湖内区东方路某处有被害人遭妨碍自由等情，本分局获报后立即派遣警网持赴现场，并逮捕涉案人王贤及郑贤两人，另将被害人送往医院就医，经侦讯后除将王贤等二人依伤害、妨碍自由及妨碍秩序等罪移送台湾桥头地检署侦办。